小红拳，苏州，陈松生，68岁。小红拳属于苏南南拳，又名船拳。小小的船头就是拳师们习武之地。船拳一招一式不类同于一般陆地上习武，既要稳又要轻。手法上似出非出，似打非打，虚中有实，实中有虚，出招迅捷，收招迅速，善打近身战。拳中有模仿渔民撒网、收网等动作，富有浓郁。岳家手，苏州，陈松生，68岁。这是苏南南拳，身法灵活，手法多变，以气依静，静刚势烈，全套动作可在船头或桌面上一气呵成。